剧作预算花了大约1700万美金，但全球累计的票房却达到了2.13亿美元，足足翻了12倍入账。大家好，我是玉腾，今天我要介绍这部电影是由约翰·卡拉辛斯自编、自导、自演，和现实中的妻子艾米丽·布朗特一起主演的《境界》（A Quiet Place）。那这部电影最先是在2018年3月9日上映，那又是什么原因让这部电影在当年那么卖座呢？我们一起来看。在这部电影里没有太多视听语言，但我整理了几个我认为比较有趣的镜头。那一部好的电影就要有一段好的开场，我们来看一下《境界》是怎么开场的。电影的开头画面直接给了一个废弃而且无人的小镇，一些大环境的交代，还有很多失踪人口的信息，跟很多灾难电影同样，能够很有效的勾起观众的好奇心和悬疑感。第一个人物镜头出现，只拍了下半身，强调的是一个移动很快的脚。接着第二个镜头也只拍了上半身，强调的是一个移动比较安静和谨慎的人。镜头马上接上了一个小心翼翼的脚，跟第一个很吵很激动的脚形成了一个反差。第四个镜头，导演就安排了一个小孩跑了出去，也让我们知道了是一个活泼好动还不能够自理的小孩。第五个镜头是个成年谨慎的大姐走了过来，再次形成了一个鲜明的人物对比。那么导演为什么在开场透过前面这5组镜头一而再再而三的强调这2种性格呢？其实就在第一场戏的结尾告诉了我们，谨慎和安静才是活命的关键。同时叙述上也带出了构图的美感，一下、一上、一出、一进。接着有一点我觉得处理得很好的地方是，导演运用了人与人之间来带出整个家庭的人物和空间。那《境界》这一部电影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声音处理，这边的剧情是爸爸为听力障碍深受打击的女儿修理了一个全新的助听器，后来他试戴的桥段，留意声音。当米莉森弹指时，我们会有种期待能够听到弹指的声音，但显然导演并没有让我们听到。这种看到却听不到的感觉，会让我们产生一种不适应。但这手法确实高明，它能够让观众更主观地体会到弱势群体的难处。这手法也一直在电影的前前后后运用。境界它是一部剥夺感官的电影，电影本身故事背景就处于在一个环境极度安静的地方。在一般的恐怖电影里，打破玻璃、低沉的脚步声、低声说话，都是一些危险即将来临的讯号，包括尖叫、呐喊，都是减轻害怕和压力的释放。但相反的，在这部电影里，声音的存在就是危险，所以在看这部电影的时候，都会处于一个极度压抑的状态。但到了电影的中后段，艾弗琳终于憋不住疼痛，大叫的这个 moment， 才得以松了一口气。这一段也是整部电影我觉得最具有张力的一幕，归功于电影在声音上的处理，也包括剧情上层次性的铺垫。那《境界》这部电影，我本身在观赏前感觉到前所未有的安静，但在电影结束后瞬间耳鸣，可能是我的听觉一时负荷不了的关系。那这部电影我觉得是属于少数能够带给观众听觉上刺激的电影。如果有兴趣的观众，不妨去看一看，可能会获得意想不到的观影体验。那我这一次的分享就到这里，我们下一次再见。